轻轻，不该轻叹息，换了年龄不好轻哭泣，抛开忧虑，忘掉那不如意，走出户外，让我们看云去。从四面八方惊喜现身，边唱边走向舞台，十五位天王天后元旦齐聚一堂，带领大家回到怀念的民歌时光。山呀山哟，绵延不断，远山接近山哟。与台下粉丝热情互动，四十年前的校园民歌回荡耳边，令粉丝听得如痴如醉。民歌高峰会选在1月1号公诞，利用音乐迎接崭新2022年。这日曲风一转，身兼制作人和领军歌手的施孝荣就从高空缓缓落下。淡淡乡愁，问此人是谁？天下地下少。现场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新年快乐！虽然这个口罩会遮住我们半张的脸，但是呢，却掩不住我们满心的热情。独唱完，施孝荣牵起摇滚教母金志娟的手，深情合唱。为何梦见他？那好久好久以前分手的男孩，又来到我梦中。高峰会首度打造四面舞台，声光效果突破以往，就是希望能以温暖歌声疗愈歌迷的心，带给他们最美好的音乐飨宴。 TVBS 新闻庄晴元、赵佩宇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